Hello， 大家好。最近各大机构纷纷下调了他们的房产市场预测，就连过去坚持房价永远涨的房地产经济协会也不例外。很多一贯喊涨的媒体现在也突然改变画风，表现出对房产市场极度悲观的态度。究竟发生了什么，让他们都倒向了我长期坚持的立场，那就是房产市场的疯狂是不可持续的。这个视频就来聊聊这个话题。昨天，加拿大房产经济协会在最新的报告中说，房产市场将迎来一个寒冷的冬天。这个报告指出，9月份全国房屋销售量环比下降了 1.9%， 这已经是连续第3个月下降。基准房价环比下跌 0.3% 至75.39万加元，这是全国基准房价自3月份以来首次下跌。房产经济协会说，销售放缓和新上市房屋增加的趋势在9月份继续，买家似乎更愿意坚持观望，这意味着市场在明年之前可能仍将处于低迷状态。虽然说接下来发生的事情将取决于利率变化，但不论央行是进一步加息还是维持目前的借贷成本，都不会很快解决购房者的负担能力问题。因此，房产经济协会认为，今年冬季的房产市场将比往常更安静。9月份挂牌的房屋数量环比增长了 6.3%， 新上市房屋数量环比暴增了 35%。新上市房源在3月份的时候还处于20年来的历史低点，现在已经接近历史平均水平。全国销售于新上市房屋的比例从4月份 67.8% 的峰值回落至 51.4%， 这也是该指标自1月份以来首次低于 55.2% 的长期平均水平。尽管全国销售于新挂牌房源比率处于平衡市场状态，但是很多地区，特别是大多伦多、大温哥华这类一线市场的交易量已经暴跌，并且深陷买家市场。比如大多伦多地区销售于新挂牌比率已经跌至 30% 以下。最新的报告显示，因为较高的利率和高通胀的压力，上个月大多伦多地区 74% 的社区陷入了购房者出价过低的局面。这表明大多数买家对房产市场都持悲观态度，并且他们不急于进入市场。有的购房者不管买家叫价高低，先猛砍一刀再说，而更多的购房者已经完全退出市场观望。全国房屋销售活动继今年春季短暂反弹之后，近几个月已经回落。虽然加拿大央行在6月、7月的加息是一个重要的影响因素，但是与春季的预期相比，人们最大的变化是普遍预期利率将更长时间保持在高位。全国销售于新上市房源的比率在短短5个月的时间从近 70% 下降至 50%， 同时房价也显著放缓。由于市场状况疲软以及长期走高的利率，加拿大房地产经济协会下调了2023年和2024年房屋销售和平均房价的预测。他们预计2023年的房屋销售量大约为449614套，比2022年下降 9.8%。预计2023年的全国平均房价将同比下降 3.3% 至680686加元。预计2024年全国房屋销量将反弹 9%， 达到490257套。预计2024年的全国平均房价将小幅回升 1.5%， 达到690916加元。虽然他们的这个预测仍过于乐观，但是相比皇家地产最新的预测要靠谱得多。其实皇家地产只是打着下调房产市场预测的幌子，告诉购房者房价还得继续涨，威胁他们尽快进入市场。最近他们的报告也被很多无良媒体炒作为房产市场的利好消息。加拿大金融机构监管办公室表示，在新的高利率环境下，抵押贷款借款人将在未来几年受到考验。金融机构监管办公室正在密切关注住宅房地产市场，并着眼于解决负摊销问题，也就是那些选择浮动利率固定还款的人，即使利率上升，他们每月还款额仍保持不变。当他们的月供已经不足以支付利息的时候，就会导致所谓的负摊销，也就是债务越还越多。金融机构监管办公室将于10月16日公布偿债能力措施的 B20 指南初步公众咨询的结果。未来他们还将使用贷款收入比门槛，以帮助金融机构更好地管理家庭债务大幅增加的风险。金融机构监管办公室还指出
事实上，那些负摊销的摊销期限并没有改变，因为借款人在续签贷款时必须补足延期偿还的本金，这也就意味着他们将面临重大支付冲击的风险。此外，金融机构监管办公室还警告称，商业房地产还款风险比他们之前想象的更大，尤其是在写字楼领域。之前大多数机构都预测加拿大央行将在今年下半年开始降息，事实证明这些预测都是错误的。现在通胀压力还在持续，最新的就业数据好于经济学家预测的3倍，市场和投资者已经消化高利率将维持更长时间。本周世界银行警告称，要做好应对长期高利率的准备，而且很多国家将陷入麻烦。加拿大央行行长蒂夫今天表示，央行不会预测出现所谓严重经济衰退。现在长期通胀预期仍然稳固，虽然短期预期有所下降，但通胀仍然过高，所以借款人应当做好央行继续加息的准备。在10月25日的议息会议上，央行大概率会再次加息25个基点。CMHC 一直在炒作房屋供应不足问题。每当房产市场萧条的时候，总是有很多无良媒体炒作供应不足，或者是房屋开工量下降。但是 CMHC 最新发布的数据显示，2023年上半年，加拿大6大都市区的新屋开工量不降反升，尤其是多伦多和温哥华。上半年他们的开工量分别同比暴涨了 32% 和 49%。因此，供应不足绝对不是加拿大房产负担能力危机的主要原因。最主要的原因是房产市场中投机者太多，未来随着越来越多对投机者不利的条件出现，供应问题一定会得到解决。对于投机者来说，近期传来的全是坏消息，比如说现在多伦多有很多持有多处房产的人正在疯狂抛售。再一个，近期多伦多市要把空置率提高到 3%。同时，为了增加长期租赁供应，联邦政府正在准备打击全国范围内的 Airbnb 等所有短期租赁。此外，多伦多的房产市场强制销售也在稳步上升。自7月份以来，因抵押贷款违约导致的贷款机构强制销售，每月都增长大约 10%。根据历史经验，多伦多的市场现状是全国房产市场的先行指标。未来大多数城市都会步多伦多的后尘，而且抛售潮目前已经蔓延到更多城市。近2年在不良媒体和经济的疯狂忽悠下，能坚持抱住现金的人实属难能可贵。现在终于又回到现金为王的时代，资产也必将迎来重新定价，他们的坚守一定会得到丰厚的回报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我要给大家分享的内容，谢谢观看，再见。